7月23日，香港女导演林淑珍发表声明，自曝在内地拍外景的时候，险些遭海航飞行员入室强奸得逞。林淑珍声明中表示，7月16日清晨在剧组熟睡时，突然感到有人压在自己身上摸她胸部，只穿内裤的陌生男子正在试图强奸她，本能反抗并将她驱赶出房门，并且在酒店工作人员的协助下报警。但林淑珍在声明中对于警方的态度表示质疑，自己多次到公安局却不予立案，多次坚持后终于立案成功，并给自己做了笔供。据林淑珍的声明中所指，海航领导在劝其和解时，对方声称如果林淑珍坚持控告飞机师白某，他们也将同时反过来告林淑珍袭情罪，理由是他们培养一位飞机师成本很高。林淑珍还在声明中最后写下2点对事件的不理解，首先是公安局立案为何会如此繁琐，本该第一天就立案。其次是掌控几百人生命的飞机师会做出这种事情，而且航空公司的态度更是让人遗憾。据悉，林淑珍其实是入行多年的知名导演，与成龙、李连杰均有多次合作，且是成龙的御用导演。知名作品《红番区》《功夫之王》《投名状》均出自他手。事情一经曝光，迅速传播，海航也在第一时间做出回应。他们在7月24日凌晨通过官网微博称，已对涉事人员做停职处理，并全力配合警方的调查工作。